欢迎收看95后纯母乳双胎还要在家带4个娃的牛马生活。一个烧一个渴，真不愧是我的好大儿。好在你们也是心疼文娘啊，我睡到了5点，不然我真的是要熬成熊猫眼。虽然离那儿也不算远，感觉都已经没那么烫，而我的胸依旧是很胀，所以吸奶喂奶都要同时进行。而孩擦爸其实也没得停，喝好再换尿片，不然总是换了又拉。而我奶也吸好。感觉昨天情绪不太好，确实有些回奶，一边都不到200，一边150，一边170，就给他分一下搞平均，弄好就赶紧睡，毕竟到了早上又得亲自喂。他爸要上班，2个大娃要上学，而我在被窝里喂小爷，反正各有各的活要干。后面孩子他爷奶来了一顿看，由于娃生病发烧，他们阻止我去医院，再一联想到这些年的委屈，情绪就上头，给他们又是一顿猛干。那个过程没有录下来，反正彼此情绪都很激动。再看到我仔这样，我真的很难受。他奶上来是给娃打针的，不出意外他又没有打进去。我真的很想叫他不要再继续，反正那个时候我确实已经没有法冷静。反正这些年积攒了一肚子的怨气，后面又给我换脚，真的是可怜的我的小宝，结果又是没有给扎好，我真的非常气恼。前面他爷爷奶奶还给我呼叫，后面看到我越来越暴躁，索性都不说话了。然后知道自己打不进去，又提出来说要去医院打个留置针，但我已气到脑充血，说哪都不去，谁也别想带走我的宝。如果你们做得下去，你们自己勤快一点，干净一点，好好搞，我会怪你们吗？我不会给你带吗？啊，你自己也想一下原因呢。我会累自己累我妈呀，为什么不累别人呢？你把这做好好搞，我会怪你吗？你就是爱干净一点点，我都不会讲你。我就愿意带4个，我不想把这2个大的踢走吗？啊，你自己也要想一下原因呢。原来我是不可给你带，我现在想给你带，他们都不会跟你。你自己看见你这个诊所像诊所吗？适合带小孩吗？不是我讲你，连你自己的女儿都讲你，哪是我一个人讲你哈？如果你是在好好搞诊所啊，你有你的事业，你要搞，我都不会讲你半句。后面看我不给带走，就给用管子插的肛门，就是倒药水进去也不怎么痛，药水可能就没有扎身上效果好，2个都打了。我对我公婆确实是有怨气的，我也知道我早晚会有爆发的这一天，反正素质不详，遇强则强，再好的脾气绵羊也要变成大灰狼。后面他们走了，我才去蒸了个早点吃，这都快11点了。这些年我也不知道自己怎么过来的。我说他把我当做牛马，他来一句你问问你妈是不是牛马，是不是也要做这些？说到底不是亲妈怎么会心疼人，还说早知道这样就不要进这个家门。干嘛干仗？然后我又干嘛干仗？你消消气可以吧？不要那么暴躁可以吧？我不暴躁，不要带那么多情绪了。我不带情绪才有鬼了，我不带情绪。你说我早晚会爆发的，兄弟，不等我爆发一下，我不会爽的，我跟你讲。没打，爆发了爽不了，赶紧。不爽，因为你他妈是个废物，我觉得你有的时候，在这一方面你他妈弱得很，就是因为你没和谐好这个家庭的关系。我告诉你，永远他们骂你也好，讲你也好，永远用那种命令的语气跟你讲话也好，我就很讨厌他们对你命令的语气。我告诉你，我听着他们要求你这样，要求你那样，他们自己就做的那个屁样，我就来气，我就希望你他妈有点骨气。你跟熊一飞一样，你发个脾气会死的，你讲话硬气也会死的，反了嘞。跟你讲，他因为共情不了我，是因为我不是他的女儿。让熊一飞在这个家里面带4个小孩啊，试一下做饭带娃接送，让他试一下，你看熊一飞疯不疯，骂不骂？我脾气已经够好了，熊一，我告诉你。所以打电话来是想干嘛啊？不干嘛？你要想说我就滚远点。我问你发泄一下，好过些不咯？不好过，开心了不咯？没什么开心的，这有什么可开心的？发泄完了不开心了？还没发泄够呢。妈妈，果果，我中午没有做饭。没做饭，我给你下去买不？没有，我蒸了一点虾饺，可以吗？可以啊。下次要是你不做饭的话，再叫我下去买可以。然后就看看。不是大姐回来要吃饭，我都不想吃，但一点不吃的话又没奶，我家老大也不愿意跟着他爷奶，反正他们就是知道自己自身的毛病也不会改。好在我家老大听话懂事，他爸妈更不会思考我在家带这么多小孩有没有饭吃，喂奶要不要吃营养，反正生了就会长。我说他不管诊所去养，其他来一句关你什么事儿，所以说他不务正业，2夫妻都是一个德行，鸡比人重要，真的是无可救药。大哥不舒服吗？我今天太忙了，都没空给你们洗脸，该洗还是要洗一下哈。你先抹，哥哥在哭。看头上有什么？看见没？看见没？头上有什么呀？有个机器猫，对不对？好棒，我仔，乖乖。看到很多姐妹的留言很暖心，也看到很多评论确实也很扎心，但我现在只想我的宝都快点好起来，我不想再担心。宝宝生都生了，这不要再说生那么多干嘛？能干嘛？对，我没苦硬吃，也没还我要继承。怀来双胎我不要，于心不忍，所以现在只能多吃点苦头，还是忍。你们好的建议我照单全收，不好的我全往垃圾桶里兜。后面也就小眯了一会儿，4点加1，老二放学我又得去幼儿园，好在幼儿园就在楼下，所以把双胎放在家里真的也是迫不得已，只能速去速回。好在他俩都很乖，也没有醒过来。后面大姐也放学回来了。这是上次考的试卷考98分。我看一下，就错了这一个是吧？把18个苹果分给2个小朋友，每个人分9个。哦，他一定要说是平均分才能分9个。晚上给他们煮的是西红柿鸡蛋面，好在他们要求不高。我觉得蛋好吃，我也觉得蛋好吃。快吃吧。蛋好吃吗？蛋好吃。
吃好还要接着辅导。好在我那两个宝终于不哭也不吵，每天做这些事儿确实是很累，但人各有各的活法吧。只能说用心去养育，终会开出灿烂的花。我只能尽量做好我这个妈。果果61，来了，哇塞，我想要这个紫色的。好，用一个。爱上这个，爱上这个，爱上这个。不客气。那你看养个先美上。婉儿再给俩大的洗漱后，又接着给俩小的喂奶。谢谢我的好的花，也希望我的左膀右臂快点好。